这泼天的富贵终于轮到我了，不仅仅是我疯狂了，张铁柱跟何友军俩人比我叫的还大声，一下子把麻袋跟老王也招过来了看热闹。庄家4一队，闲家4一队，庄8闲8，和局10万随随便便扔到了四宝上面，连本带利斩获90万，还有之前赢的10万，面前正好是100万的筹码。连续几天一直都是在水下挣扎，虽然时有盈利又失利，输输赢赢的却总是于事无补。这次1分钱本金没有掏，借了张铁柱的20万开工，2手牌斩获100万。张铁柱这个狗东西，我看他耷拉着个脸就想笑，一脸苦相，本来就输惨了，这狗屎运到了手边了，愣是没捡到。看着看着，我实在是忍不住扑哧笑了出来。麻袋在我身后也看明白了，奚落他一句：“你就跟着他压呗，人家转打四宝了，你多多少少1万2万的带一点不好吗？真是吃屎都赶不上热乎的。”之前听何友军说输钱就是因为麻袋而起，现在麻袋这样阴阳怪气的夹枪带棒含沙射影，看样子俩人是彻底决裂了。张铁柱如何能听不出来？他这个暴脾气哪能受得了这个气，立马站起来一推椅子，指着老戴怒道：“信不信今天老子喂你吃屎？”老戴被张铁柱那气势直接震慑住了，没有再吭声，倒也没退缩，二人就那么剑拔弩张地对视着。老王正好在他俩旁边，见状忙挤进去打圆场，把二人劝分开了。他们两个在后面剑拔弩张的，我连头都没回，他们俩又不是傻瓜，在澳门打架是不可能的。就算打了架，那正好，赌场进入3个月5个月的，直接打包回内地，也算是帮他俩戒赌了。我的心思全在这牌路上面，赢钱了，特别是赢了大的，那种想继续压住的冲动根本无法遏制。我在琢磨着牌路，3庄4闲来了个和，这把是打庄还是打闲呢？琢磨良久，还是没个头绪。事实上，脑海中乱糟糟的，惊喜兴奋交织，根本静不下心来。想来想去的，我干脆不想了，反正这庄闲路子已破，既然在四宝上面起家了，那就再磕一手四宝看看。而且上一手中的太多了，庄对子、闲对子、和局，想想都流口水，这么多，说不定就会顺一个下来，随便哪个顺下来就有赚头。反正打四宝这玩意儿花钱不多，中了可就是盆满钵满。这么想着，我就压了上去，庄对子闲对子个3万，和局幸运6个2万。张铁柱他们被劝好之后，坐了回去再瞅着牌路。老戴跟老王也没有回他们的赌台，就在我这张桌子坐了下来，原班人马又汇聚在一张赌台上面。不过他们拿着筹码，见我又打了四宝，纷纷驻足观看，没有跟住。你怎么又打这逼玩意儿？出了3宝了，还会出吗？打庄闲呗。老戴见我这样压，他没办法跟住，不由得埋怨起来。我现在又不是替他代打，没必要听他指挥啊，这可不就随心所欲吗？所以我压根没搭理他。张铁柱倒是行动了，又是推了20万筹码在庄上面。老戴这孙子刚才还在纠结压庄还是压闲，还想着劝我收回四宝改压庄闲，一见张铁柱压住了，立马不吱声了，闷闷地掏出了筹码，也压了20万，却是压在了闲上面。我见得暗暗好笑，张铁柱这把压的是庄，若是压闲，老戴必然是压庄，俩人这是针尖对麦芒，对着干了吗？张铁柱也没动弹，依旧压在了庄上面。老王手中拿着一叠筹码把玩着，见这个状态，按兵不动了。荷官发牌，推2张闲牌到麻袋面前，老戴接过牌，直接就翻开了，是一张方块5，一张梅花6，闲开1点。麻袋怒了，张铁柱乐了，闲家开1点，他压的庄家不就有赢的机会了？荷官收走了2张闲牌摆放好，推出了2张庄牌到张铁柱面前。张铁柱抓起牌来，也是直接翻开来一张，是一张梅花9。张铁柱看翻出来了，是一张9点牌，忙扭过头来对我说道：“看我帮你开个9一对。”得亏是开出梅花9，9一对是8点，照样能一枪过。顺水人情嘛，狗东西聪明了，会做人了。若是一张梅花 A， 这狗东西肯定不会这么好心，会对我说开1对。
埋头认真地开着牌，我倒是被他说的有点激动，真心盼望这货能再开个9点。好半天，这货推开牌来，不是9点，是一张红桃七。我一脸失望，怒骂一声。张铁柱愣了愣神，怒道：“你骂个屁呀！对子没出来，这不幸运6来了吗？”我这才注意到，对呀，9点配7点，这货还是压的庄牌，一心盯着对子，把这茬忘记了。庄加6点，闲加1点，闲加还得补牌。荷官从牌穴中抽出一张牌，补到闲位，推到老戴面前。老戴接过牌来，还没眯牌呢，张铁柱一敲桌子，喊了声功，把老戴气得狠狠瞪了张铁柱一眼。老戴，你别误会啊，我不是想让我兄弟中个幸运6吗？还幸运7呢，看老子开个7点叉烧你，多一点我都不要。老戴也是给气急了，气急败坏的面带狰狞。张铁柱这就有点过分了，再怎么闹矛盾又不是小孩子了，这牌桌上怎么能够这样子做呢？咱们还是一个地方的人，以后抬头不见低头见的，这不就是等同于直接宣战了吗？我不太赞同张铁柱这样子做，输赢凭点子，光靠喊有个屁用。所以我也猛地一拍桌子，大声喊道：“公公公！开什么玩笑，跟老子的幸运6比起来，老戴算个屁！你妈的，你们俩兄弟能不能当个人？”老戴气得吹胡子瞪眼的，却也无可奈何，瞪了我们好一会儿。哈哈哈哈，对不住了老戴，各位旗主，我压了幸运6，总不能够给你叫好吧？给我俩这么一起哄，干脆他也不看牌了，直接就翻了过来，把那张补的闲牌推到了台面上，一张红桃 Q 静静躺在了桌面上。老戴嘴里骂骂咧咧的，我跟张铁柱却是一阵狂喜。张铁柱开心，我感觉他不是为赢了钱高兴，多半是赢了老戴而开心更多一点。麻袋也认命了，嘴里嘟嘟囔囔的回到了自己刚才那张赌台，而我则收回来了26万的筹码，压住了10万，收回了26万。虽然没刚才90万那么夸张，但是这16万赢的倒也是神清气爽。庄对子、闲对子、和局、幸运6全一窝蜂的出现了，这一局怎么压呢？四宝肯定是不想压了，怎么打呢？和局后面出了庄，那就是说闲路已断，庄路闪现了，是不是得压一注庄跟看呢？正在这么想着，张铁柱已经压住了，这货这一次却是拿着40万筹码压在了庄上面。他也打庄，看来我们不谋而合，我也数出16万的筹码推到了庄上面。老王这家伙一直猫在旁边，刚才他就准备跟着我压住，见我压了4宝，所以才按兵不动。这次见我打庄闲，这一下开始出动了，但是一出手就把我惊着了，不出手则已，一出手就是100万筹码推到了庄上面。不仅如此，他还把老戴喊了过来，老戴在那桌估计玩的也不如意，老王一喊，立马屁颠屁颠的跑过来了。老戴过来，一见我们清一色的压庄，我真怕这老小子又打反路压闲，结果他倒也没有意气用事，推了个20万的庄。此番虽然众志成城，但是这气氛已经与前几天在这个赌厅赌钱的气氛完全不一样了。荷官派出2张庄牌到老王面前，老王拿起牌来摁住了没看牌，而是让荷官先开出闲牌。荷官把2张闲牌开出，是一张方块2，一张梅花4，闲加6点。老王这才接过牌来，先开了一张庄牌的牌边，又先开了另外一张庄牌的牌边，朝荷官赌台中央一推，面无表情的样子，我也看不出这老小子开出的啥牌，压住100万，看牌这么随便的吗？荷官把2张庄牌捡起，翻开来，是一张黑桃 A， 一张梅花7，庄加8点，庄赢1枪过。张铁柱麻袋各压20万的庄，也跟着捞了一笔，老王赢100万。王首富曾经说过，清华北大不如胆子大，果然如此啊！我压的路，他俩也都跟了住，我们仨人加一起，还不如老王不要命的一注猛的。闲庄庄庄庄，闲闲闲庄庄庄，闲闲闲闲闲庄庄庄，闲闲闲闲和庄庄。我看着牌路，2口庄了。这条路子我从头挨个看到尾，就没见到有2口庄的，
最少3口。我想着是不是也来个猛的，梭哈一把。我手中现在是132万，这张牌的现红是200万，我要是梭哈了，就剩68万的现额了。这围着的都是大户，明显不够分的。想了想口袋里面的57万，台面上的132万，这都已经到了189万了。算了，我瞎折腾了，就用16万平注推输就撤，起码还能保留16万。这种赢钱时候，我却心生退意了。在输得灰头土脸的时候，我想尽办法撸了小袋也要冲刺。在现在赢钱的时刻，我却退缩了，不敢压了。心里面就想着保留住这已经到手的100多万的筹码，不敢折腾了。这几天输得有点怀疑人生了，整个的自信心都崩塌了。现在走了狗屎运捞回来这么多，心里面肯定恐惧会再输回去。心里其实是在挣扎着的，但是身体是最诚实的。我依旧是数出16万筹码推了上去，依旧压的是庄。赢钱了的老王却没有急着压住，我压好之后，张铁柱也压了上去，却是压了40万。我明白这孙子开始过3关了，他的打法比我要凶猛得多。第一次来澳门，在威尼斯人赌场，这家伙就轻轻松松斩获100万。老戴几乎是同时推了40万上去。老王见我们都压注完毕，这才开始压注筹码，推了100万筹码上去，想了想又加注了4万筹码，直接推爆了现红，200万的现红就这么被瓜分得干干净净。荷官发牌，推出2张庄牌到老王面前。老王接过牌来，飞速看了一张庄牌的牌边，又推开另外一张庄牌的牌边，2张牌盖住，顿了顿，看了荷官一眼。荷官见状，把手都伸向了闲牌。老王却没有表示，又拿起第1张庄牌看了起来。我看他这状态，心里咯噔一下子，这架势看来不行呀。老王推开牌边，猛一用力，整个牌全推开来，是一张黑桃十。另外一张是啥我也不清楚，但是老王耷拉着脸，一副生无可恋的推开牌，心里大感不妙。荷官收走2张庄牌，翻开来一一摆放在庄位，是一张黑桃十，一张方块十，庄开一对十，又是对子，可惜我没压啊。我没有继续压对子，却压了庄，而庄家不仅仅开出了对子，还是个0点。荷官收走庄牌，立刻拿起2张闲牌翻开，一张梅花3，一张黑桃5，闲8点。庄0闲8，闲家赢，庄被一枪爆头，补牌的机会都没有给。我看着屏幕上的录单，心里面懊恼得很，刚刚赢得美滋滋，现在就来了一盆冷水当头浇下。一直都是3口庄的牌路走得好好的，偏偏现在只给了2口庄，他妈的真是郁闷。但是反念一想也无所谓了，反正我也只输了16万而已。2口庄又跳弦，路子开始不靠谱了，靠规律行事是有8、9踩坑，可是不靠规律，难道乱打一气吗？心里再一次萌生退意，刚才那种赢3宝的癫狂，以及这几局的思考，还有之前置地的庄闲单挑，很是耗费精力，我也没了继续战斗的欲望了。老王那一口104万被杀掉了，待荷官收拾好台面之后，刷的飞速再推上一块100万的筹码，压在了弦上面。麻袋看了好一会儿牌路，拿了20万也跟着压到了弦上面。倒是张铁柱久久没有动弹，最后摁着筹码，他居然没有压住。我不想赌了，头昏脑胀的兴致缺缺，看着荷官发牌颇觉无趣，干脆起身离了桌。何友军见我站起来，忙问我道：“胜哥，你不玩了吗？”“有点饿了，下楼找点吃的，一起吧。”何友军跟着我出了赌厅，这小子我倒是挺佩服他的忍劲儿，就这几十万几百万的金额起起伏伏，眼看着能不出手，确实厉害。虽然这货估计也馋得不行，但是万事论技不论心，论心天下无完人。我们下楼到了永利皇宫1楼，此时已经没什么店铺开着的，找了个红八粥面，点了2份水蟹粥，一人来了份花椒面。刚刚吃了几口，我手机响了起来，拿起一看，是张铁柱打过来的。楼下红八吃碗面，君子跟我在一起呢，要不要下来搞一碗，味道还不错。不去了，你们吃吧，那个
吃完你再来厅里一趟。你身上还有多少港币？100来万吧，怎么了？借给我用用。我实在是无语了。我跟何友军走的时候，他台面还有150万多的筹码，这么一会儿功夫又给糟蹋干净了。老大，借肯定是会借，但是做兄弟的还是得劝你别玩了，反正输的那些全是你赢来的，就这么停手，你不也不输钱吗？你2000多万都输回去了，你觉得这100万你能赢到多少？没意思的。我知道，拿100万给我耍耍，就这100万，兜完我就收手了，红巴是吧？我下来拿吧。挂掉电话，我跟何友军面面相觑，他就坐我旁边，这对话也听了个大概。别借，借多少都是在害他，打不回来了，越陷越深。他这狗脾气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也没打算借给他，2000万还不知足，再干下去就是个死啊，先哄他下来再说吧。